雄黄酒可以饮用吗？雄黄酒可以饮用，但要以古法酿造的才可以饮用。一般在酒中放入雄黄是不可以直接饮用的，而且雄黄酒也不要大量饮用。雄黄酒性辛苦、温，有大毒，雄黄放多了，它就不是酒了，而是一种除害消毒药剂。喝雄黄能够辟邪是迷信说法。古代人欠缺科学研究意识，觉得雄黄能够抑制蛇、蝎、大蜈蚣等，在家务认为病症的造成皆由鬼邪作怪所造成，连拥有上千年修为的白蛇精喝下雄黄后都被原形毕露。从现代科学的视角看来，喝雄黄对身体是有危害的，就算不喝，仅仅把雄黄涂在小孩的头顶身上也不可取。假如端午节一定要用雄黄，可将其喷一点在墙角，驱驱夏季里的毒虫。